坐下去。这个是毛毛床，跟你睡觉。嗯。哦，还可以照小人国这样。二叶。好耶，看我。耶。黄瑞坤已经进入不爱照相年纪了。我不出去就不爱照相了。嗯。都被我妈偷一张。放心了、啊，这个有广角了，会照到脸了、啊。广角。放得进去了。用广角照得更差。标准360度的那种。啊，微缩文化学校。啊，近景播这款吧。微缩。这拼哇，你看，那个是什么？以前的房子。是指尖陀螺吗？不是以前的房子啊。那个是轮船耶。还有以前的房子。以前准真假亏吗？以前的房子有以前。哇，这里还有火车来了，你看。火车来了。太神了。进枪。有开那么快吗？耶。哦，还要洗火车，哦。啊，轮船刚买张。我要去干嘛？啊，飞机票。飞机要来了。哎，对。这样不会动吗？哦，叮叮叮叮。我这个墨水。位多一边，两边都可以。对。哦，火车又回来了，他载货载满了。哦，这里还有一台。进站了。